嗨，大家好，我是老外爸爸 Steven。嗨，我是季芳。今天我们有一个特别的题目要分享，因为外面是台风天下雨，所以我跟亲爱的改成室内的浪漫下午茶。对，喝茶，吹冷气。因为我们不做业配，所以我们有一个自创品牌，我们自己创业了，开始卖茶了。那亲爱的，我们有什么口味呢？我们有蜜香红茶、金萱、乌龙跟包种茶。OK， 都很好喝，很健康，你可以去我们的网站去看看。然后今天我们喝这个，对不对？我们今天喝蜜香红茶。OK。我们的茶没有撒农药，所以可以很安心的喝。我们跟大家分享好的东西。我们有7个女儿，然后我们很享受跟她们在一起。如果上帝再给我们孩子，我们会很开心。今天我们要跟你们分享5个步骤，或者是5个方法，让你可以养出健康又快乐的小孩。这些原则也会有一些很好的应用，让你今天可以马上开始用，可以开始 take action。应用。OK， 有一些应用你可以开始应用。有一些原则可以开始应用。OK， 那这5个方法有一些。那我们跟你们分享这个话题，是为了要鼓励年轻夫妻可以赶快生小孩。如果你已经有1-2个小孩，可以生多一点，然后很享受跟你的孩子在一起。身为基督徒的夫妻，我们最终的目的是让孩子早一点认识上帝，也可以跟随他一辈子，然后也学习如何爱周围的人，不是只要过快乐的生活而已。因为孩子可以在家里看电视、用手机，过得很快乐的日子，不过不一定是很健康。好，那我们讲到第1个部分。第1个部分其实是很基本，可是也是很困难的一个，就是夫妻一直保持彼此相爱。Yes， 这个真的是有的时候跟你在一起不会，不过有的时候不简单，不简单。不过孩子有很彼此相爱的爸爸妈妈，会健康，会快乐。健康的婚姻关系其实从话语开始，像我们谈恋爱的时候，我们都说很彼此建造、夸奖的话。那进入婚姻以后，有孩子之后，他们要是看到爸妈讲话很友善，很彼此鼓励、彼此相爱、包容的话，他们就会很有安全感。Yes， 就算家里经济状况不是那么的好，比较穷，还是家庭成员有身体上面的一些状况、一些挑战，或者是爸爸上班压力很大，还是妈妈照顾家也是很累。就算这样子，如果孩子看到爸爸妈妈彼此相爱，其实他会很稳定，很有安全感。夫妻之间话语上面的彼此鼓励，不只是在家里，我对他讲话很友善、很鼓励。有时候在外面的场合，也可以当着大家的面夸奖我的先生，还是他会夸奖我。那这样子会让孩子们在一个很健康、彼此鼓励、很有安全感的环境长大。假设他做了一顿很好吃的饭，我可以跟他说：“哦 ，Honey, today's food is really good. Thank you so much。”不客气。很自然的，哇，今天饭太好吃了。就是孩子们看到爸爸鼓励我，然后他们就会觉得说，对，妈妈煮的真的很好吃。其实就算不是很好吃，可是他们会透过爸爸的标准来看妈妈。那我如果说，孩子们，我嫁给世界上最好的男人，将来你们选配偶的时候要找像爸爸这样子的人，我对他很满意，然后孩子们就会觉得，对，我爸爸真的很棒。我觉得怎么讲，不好意思，还是妈妈有穿得很漂亮要去教会，还是参加一个晚会什么的，我可以在小孩子面前夸奖他说 ，Wow, you're so beautiful， 哇，太漂亮，不能出门，不好意思，我们要留在家里，就是开这种玩笑，赞美他们的妈妈，他们就会心里面很开心，很痒，因为爸爸觉得妈妈很漂亮。然后还有身体上的彼此相爱，就是比如说出门的时候会牵手，然后会拥抱，然后在孩子的面前也可以 kiss 一下，
亲一下。像我小的时候，我爸爸会每次下班回到家的时候，会去找我妈妈 kiss 一下，还是拥抱，我们示范一下。好，我刚回家，亲爱的，嗨，欢迎你回来。今天你都好吗？很好，你呢？想你 ，OK 啦 ，OK， 回家看到你就很开心。So kiss 一下，抱一下，摸一下，不用什么浪漫的那个舌吻，不用，简单的，为了是让孩子也一方面是看到爸爸妈妈彼此相爱，不过也是让孩子觉得这个健康的身体的接触是很自然的，而不是很尴尬。So 牵手，也许散步的时候，爸爸牵妈妈的手，还是过马路牵手，对不对？可能开手排车不要牵手，有点危险，对不对？就对，牵手，抱一下 ，kiss 一下，这样子是很好的，让孩子有安全感。所以就是第一个步骤就是父母要彼此相爱。Yes，nice tea。等一下这是第一炮。第二步就是家规或者是界限。像一个国家有一个治理者，可是呢，他如果这个国家没有任何的规范，然后如果做了不好的事情，也没有任何的惩处，就是没有任何的处罚，那其实这个国家会非常的混乱，那很善良的百姓就会过很苦的日子。Yes。所以一个家庭还是一个国家，一定要有一个规范，好的跟不好的，然后当不好的时候，一定要有一个处理的方案。Yes。后果。我觉得很多小孩子不快乐是因为家里不知道谁是权柄，然后没有规矩。我们家的原则就是我们夫妻建立这个家庭，那当我们有孩子生出来的时候，是他们搬到我们的家来住，那他们就按照我们的家规在过生活。所以比如说一生出来我就给他们作息，那这样子我们才可以有很健康的夫妻关系。然后宝宝如果睡在别的房间，然后他有跑作息，我就按照那个时间去照顾他。那小婴儿虽然不会讲话，可是他就会知道时间到就会有人来照顾我。那再长大一点的时候，他们如果开始小手乱摸，还是抢彼此的玩具，这个我也会开始教他们说，哦，这个不行。那不行之后可能会弹一下，还是拿筷子啪一下。那我说不行，他们就会知道说不行，他还是做了，就会有后果。那个后果就是疼痛。那个疼痛对于不会讲话的小孩是非常好的。Yes， 就算他是做危险还是不应该做的事情，这些都需要有negative consequence。如果有不好的负面的后果，他就会很快就学会说，以后我不要做危险的事，我不要做不好的事情。他小的时候学会 no 还有权柄，等到他长大了，他已经会记得不好的行为有不好的后果，所以他会比较自律、自我节制。所以不要小看小的时候的那个训练，这是非常重要。对，当你跟他说不行，他就要开始控制他自己，不要去抓糖果，还是不要去抓妈妈的手机，他们就会 self control 自我节制。Yes， 不过很多人可能会说，哦，你这样子太残忍，你这样是限制小孩，不让他自己，他们不能表达自己，表达自己，因为你在限制他。所以我看到很多父母是跟孩子很小的时候，跟孩子在辩论，说，我们来去洗手，小孩说不要，爸爸妈妈开始跟他开始讲细菌的道理。很小的时候，不要在那边浪费时间跟他辩论说为什么，他就是马上说不要，他就犯罪了，他犯规了，他违背了这个王国的规矩，就是爸爸妈妈跟你说要做什么，就是好的爸爸，好的妈妈。然后他小的时候知道是你要给他建立一个标准，他小的时候完全没有标准，他自己为主，他是神。不过你要让他知道他不是神，他住在你的家的时候需要顺服家里的规则。对，所以我们很多小孩，如果每一个小孩都是非常的，自我中心，然后随己意而行，
的话，其实我们很难住在一起，然后大家都很开心，很有笑容。Yeah，对，所以我们家是有一个规则，然后可是他们在这个规则里面也是非常的开心，很有安全感。Yeah， 建立这些界限，他们会有安全感，我觉得是很重要。那 positive training 也是，假设你叫孩子过来，他们就马上过来，还是叫他手腕去，他就做到的话，就是他听你的正面的命令的话，你要鼓励他说，哦，你做得很好，你做得很棒。然后我们的标准是马上完全的喜乐的顺服。对 ，sweetly, completely, immediately。Yes。对，要这3样才会达标。Yeah， 其实这个 boundary 这些 boundary 真的是非常重要。小孩子如果知道家里有规矩的话，他会有安全感，他会很快乐。所以这个是养出健康快乐的孩子的一个很重要的部分，也是很难，因为你要开始管教的话，其实很多爸爸妈妈怕那个冲突，所以不会管教，他们就用别的方法来说服这个小孩，不要养出一个恐怖分子。哦，你听我的话，我就给你这个东西，那以后那个东西，他下一次会要更大的，更多。Yes， 所以我们的小孩像是一个小树苗。那我们是园丁，那小树苗旁边都会长出一些杂草，还是它在结果子之前，我们都要修剪。修剪的时候，他们就会，可能会不舒服，还是疼痛。可是这个修剪对他们的生命是好的，所以你真的爱他，你一定要很持续的教导帮助他们。对，那可是你在管教的时候，千万不要用声音还是用脸部表情很生气，然后很失控的，你不是就是责骂，你不是报仇，然后这个孩子让你不舒服，还是很累什么，你就乱打什么的，不是这样子，是没有生气的，然后小孩子知道他们做错什么事情，然后知道后果是什么。平常我们如果是要管教我们的孩子，他们其实不会在那边生气，因为他们知道他们犯罪了，他们犯规，所以会有什么后果？他们知道做错了，那之后他们就会聪明一点，不要做一样的事情。对，管教，然后道歉，然后彼此相爱。对，就是拥抱他们，说我很爱你。现在我管教你的是因为我爱你的缘故，我不是要报仇，我不要让你受苦，是因为你的缘故。我要你长大的时候知道什么是好的，什么是不好的。所以现在我需要修剪，就算我现在很不舒服的管教，我知道未来你会结出更好的果子。那第3个是信仰，也就是价值观、人生观。Yes， 健康快乐的孩子需要爸爸妈妈给他们一个很清楚的世界观，要教导他们为什么他们在这个世界上面，他们人生的目的是什么，他们要怎么生活。有点像你给孩子一个地图，说你现在站的是在这个位置，然后你要走这个方向，这是人生的道路。所以这个是人生的为什么。刚刚我们讲第2个点有点像是 what， 你也教他们 what is good what is bad， 对不对？他们要做什么。那现在是讲第3点，就是为什么要这样子做。那圣经有一个经文是箴言22章第6节。对，他的意思就是说，教导儿童走他当行的路，使他到老都不会偏离。你年轻的时候教他，他到年长的时候，他还会走在正路上。Yes，所以你要跟他们讲价值，什么是对的，什么是不对的。那圣经也有一个经文说，申命记6章第5到7节说：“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话，都要记在心里面。”也要殷勤教训你的儿女，无论你坐在家里，行在路上，躺下起来，都要谈论。So， 这个是我们父母的呼召，我们要给孩子价值观。对，那我们是基督徒，所以我们的价值观就是我们教他们，他们的生命是神造的，是神给他们的。那他们生命很宝贵，那他们要享受上帝给的生命，同时以他为乐，然后也用他的生命来荣耀神。
那是最重的目的，就是荣耀神，也要爱他们周围的人。对，那我们的小孩常常会有人夸奖他说：“哦，你好漂亮，你好白，你好高。”然后他们就知道，他们的心里面知道说，这些都是因为上帝创造他的。他不能做任何的事情来改变他的人种、他的长相，所以同时他也不用很骄傲他自己多么的外表的优秀，而是他会感恩说：“哦，都是神给的，都是神造的。”所以应用的部分，因为我们是基督徒，我们的习惯是每礼拜天去教会，会一起唱诗歌赞美我们的神，也会听讲道，牧师长老会分享关于圣经的话语的一个讯息，也会造就我们，让我们在属灵的方面可以成长。我们也会一起祷告，求神帮助我们，也是我们可以悔改。求神改变我们的心的一个时间，so 然后结束之后，平常会有阿言可以一起吃饭聊天，认识主内的弟兄姐妹，像一个大家庭。所以这个就是让孩子可以建造他们的信仰的一个很重要的部分，不是一切。还有在家里，在家里的话，好像我们都是习惯在午餐或晚餐吃完以后，你会读圣经，大概10分钟，然后读完圣经可以跟孩子们讨论一些刚刚读的东西，之后可以大家一起分享有没有感恩的事情，然后有没有代祷的事情。如果听到朋友还是家人生病感冒，有困难的时候，他们就会提出来说，希望我们可以为这些人祷告。对，然后他们也常常祷告的时候可以祷告我们再多生一点宝宝。他们很喜欢有弟弟妹妹，所以全家就可以有一些分享，还有一起祷告的时候。一起唱歌。如果在家里每一天有大概10到15分钟的时间，是让我们想到比较永恒的事情，是建立我们跟上帝的关系。我觉得是帮助孩子很多。It like centers them， 就是会让他们知道我们现在所碰到的问题不是永恒的。也许我们今天感冒，不过也许下礼拜会更好。也许现在我们所碰到的挑战很不舒服，不过我们知道我们有永生，我们有一个很爱我们的上帝。然后现在我们所碰到的问题不是最大的，也许我们周围有一些人是碰到婚姻的问题，还是健康的问题，还是经济的问题等等，我们可以为这些人祷告，可以想想看有什么方法可以祝福他们。跟孩子有一点时间，每一天安静下来分享比较深的事情是很棒的。对，所以建立他们的人生观、价值观，会让我们的孩子很健康、很有快乐。Yes， 前几天我们从哪里开回家？我们从台北开回来的时候下雨，然后旁边有彩虹，小孩子说看到 rainbow， 哇，有 rainbow， 然后另外一边是太阳要下山，对不对？对，然后夕阳。对，所以就跟他们分享上帝创造彩虹，然后夕阳，然后我们就欣赏那个美。就是每一个机会跟孩子讲上帝很爱我们，他创造这个世界，我们要感恩。最好是父母你们跟孩子讲价值观，而不是透过同侪还是社群媒体网络，孩子才知道是非好跟坏。对，整个世界会很乐意的把他的价值观告诉你的小孩，可是其实你的小孩很想要知道爸爸妈妈的价值观是什么，你们的看法是什么。将来他们长大，他们就可以选择我要听社群媒体，还是我要跟着爸妈的价值观走，让他们你分享，让他们长大可以做一个决定。不要小看你的影响力，你是孩子最好的老师，在这个价值观上面最好是从你来的。第4个点就是与孩子同行。如果一个孩子从小有爸爸妈妈与他们同行，当他们生命的教练，在快乐辛苦的时候一直陪伴他们，他们就会很健康快乐。Yes， 现在用一个比喻来形容，如果你现在跟你的孩子去爬山，你们是一起，每天你会碰在一起，不过有一天他长大，
会出社会，也许离开家的时候去工作，找工作，还是有一天会找配偶，会结婚。那个时候有点像你在爬山，你要送他出去。圣经有形容孩子是有点像勇士手中的箭，对不对？你会把他射出去，对不对？他离开你的身边的时候，他有一天可能会结婚还是工作。那现在很多的父母一直担心的就是孩子的成绩，对不对？功课写了没？考试的成绩等等。不过你孩子长大之后，他不只是一个要去找工作的人，他还有很多的责任角色。包括他要以后变成别人的太太或者是先生，也是需要在工作的环境里面，也是别人的员工或者是老板，所以很多方面，我们要考虑到我们要怎么装备他们。对，那所以应用的话，第一个可能就是在无论他们是什么年纪，父母花很多时间跟他们聊天，然后把钢筋。跟他们谈他们今天的生活如何，可是话题不是说你今天考得怎么样，你第几名啊？为什么没有考好？就是你跟他聊天的话题跟课业无关，就是你要知道这个人今天状况怎么样。所以我们都会有一些固定的问题，就会说，比如说你最近在想什么？有什么事情让你在思考？还是你最近最开心的是什么事情？你最难过还是最挫折是什么事情？那我们可以怎么帮助你？这样子。然后他们在分享的时候，你要倾听，千万不要开始笑孩子。也许他们分享的不是很像成人会分享的那么逻辑，还是那么有 sense。不过你就是让他们可爱的分享，然后让他们有安全感，让他们觉得说哦。无论我分享什么，我爸爸妈妈都愿意听，然后是来造就我、鼓励，就是让一棵树很勇敢的长大，而不是哦你讲错了我就开始砍，像是，所以让他们很自在的、勇敢的可以跟你分享话题，就算他到大了的时候，他还会觉得说，哎，我跟我的爸爸妈妈分享心里面的事 ，You're on my side。所以这个需要父母要有智慧，就是。有时候他们分享的东西，我们就会觉得好可爱，很想要笑啊，还是觉得没有逻辑，还是有时候我们就会有一些轻看，还是嘲笑，还是讽刺，就是这种千万不要，你们要很真诚的聆听，让他们打开他们的心，跟你分享他的生命、他的生活。对。然后接下来就是跟他们一起。学习，你要 teach them how to live， 你就也许有机会，像我们宜兰的教会的朋友是一个长老，他带他的儿子去学木工，他们就自己做了一把椅子，很漂亮。还是妈妈可以跟女儿上课，一起去学东西，裁缝，还是其实妈妈就在家里煮菜的时候，把儿子女儿叫来一起做，然后。一起学习，有的时候我也不会煮一个，比如说我不太会烤东西，可是我的老大很会烤东西，那他可以找一个食谱，我们一起做。还是我们现在要来上个礼拜我们在学葱爆牛肉，然后我的老二就去看葱爆牛肉，然后我就在品尝，就一起做，否则的话就很鼓励他们，跟他们一起学习。他在哪里看？YouTube。hey, YouTube。OK， 一起学习，一起工作。你可以在家里一起打扫，你可以一起修东西。如果你有车子，带儿子去修，还是请女儿来清他们在车子地上所撒的 crumbs， 对不对？他们自己的血。对，一起工作是很好的。我觉得爸爸妈妈跟孩子一起工作 ，you're teaching them， 你在教导他们，以后他们成为成人大人的时候，面对困难要怎么做？你工作变得很肮脏，你在那边的反应口气是好的吗？是你有，也许小孩子看到你流很多汗，然后如果你可以保持喜乐的心，然后笑容的话，他们觉得说哦。其实工作流汗不是
一件不好的事情，其实我们可以很享受完成一个任务。下一个就是一起玩。所以从你的 baby 是宝宝的时候，你就可以跟他抓痒啊，追他，还是把他在天上这样晃一晃，就是跟他一起玩，然后他就会大笑，全家就会大笑。Yes。那等到学龄前，你跟他玩桌游，还是爸爸跟女儿们玩，男生女生玩摔跤，把他们还趁他们小的时候，可以把他们的身体这样晃来晃去的，跟他们玩，就会让他们的心理很健康，很快乐。Yes， 也许你可以去看以前我拍的一个影片是爸爸如何跟孩子玩的那个影片，有一些ideas。然后孩子比较大的时候可以玩桌游，可以玩就是球、象棋。要让他们知道 ，You're not all business, you are also fun。要当好玩的父母，就会有健康快乐的孩子。小孩最近参加一个茶经，然后他们就在分享，就是妈妈们在彼此鼓励，要在家里常常有笑容，一个快乐的妈妈。然后通常孩子出去就会比较有笑容。Yeah。对。那如果妈妈常常板着一个很严肃的脸，然后皱着眉头，孩子们大部分也就会有一个很严肃的脸。所以如果我发现我小孩最近没有表情，我就要对他们笑，然后他们就会比较有表情。对。要学习也跟孩子开一些玩笑，是安全的。比如说幽默的。幽默感真的很重要。如果家里的气氛都是很严肃的话，其实小孩子不快乐，会那个压力很大。也许完成了一件事情，爸爸可以自夸的，就是说哇，谁怎么那么会修那个东西了？哇，是谁弄到了？还是哇？然后当然是你讲到自己，孩子会说哦，拜托这样子。还是跟比如说我的老大，他越来越高。然后以前我抱他的时候，我的下巴可以放在他的头顶上面。那现在他越来越高，我还是会跟他开玩笑说：“嘿 ，Alan， 我还是可以把我的下巴放在你的头顶。”他就会故意的要站更高，让我的下巴往上去。就是这种 innocent 的 jokes， 我觉得让孩子看到你是 playful、joyful，让家里的气氛是 joyful， 也是很重要。对。很喜乐，然后他们未来的家庭，他们也会渴慕有那个喜乐在里面，所以这个是让孩子学习 how to live, how to work, how to play， 对不对？对。第5个是非常基本的，每个台湾爸爸妈妈应该是这方面蛮强的。对，就是一个健康的身体，还有健康的作息。Yes。包括营养，对，还有睡眠，还有运动。那我觉得这一方面，台湾人对于营养就是很看重，做的也很好。对，那我们家从新生儿开始，就是我是全职妈妈，所以我们就喂全母奶，一直到1岁，快1岁，然后就换副食品。副食品就是蛋白质、淀粉、蔬菜，还有水果。那就通通打成一个泥，所以 baby 吃下去那个食物泥，它就会有很足够的蛋白质，那它就可以睡过夜，就会比较好照顾。我知道很多人看我们的影片，也许下面留言会说哦，要吃素，世界和平。我们的概念，我们的原则是，圣经说动物、植物都可以吃，因为你吃下去的不会让你的心是有罪的。我们是比较原始部落的，还是我们的祖先所吃的东西其实是很健康。So 肉、菜、饭平衡这样子，孩子需要这些才会成长。对，而且如果你在养还在发育当中的小孩，我真的很鼓励爸爸妈妈们要给他们足够的蛋白质。然后胆固醇跟脂肪，就是这些东西是一个在发育当中的小孩。如果你要他情绪稳定，然后你要他注意力集中，你要用很多的脑，需要很多的胆固醇，也要有足够的营养，他们才可以很健康的发展。那我们不是医生，也不能说你的孩子需要还是不需要什么东西，你还是
自己做决定。不过这个是我们的家庭的经验跟分享而已。So 有一本书英文叫做《Nourishing Traditions》，如果你会看得懂英文，那本书非常推荐。不知道有没有翻成中文。那接下来就是睡眠，我觉得在亚洲课业的压力真的是很重很大。So我知道很多小孩子是写功课一直到很晚。那我们的小孩几点睡觉？婴儿跟学龄前的儿童大概7点半去睡，然后睡到隔天7点半，都会睡12个小时。7点半是开始预备去睡觉，不一定是7点半你已经关灯了，所以上去刷牙，对不对？预备洗澡，所以7点半到8点半中间，对不对？对。那大的是几点？大的大概8点半、9点去睡，然后就会睡到隔天的大概也7、8点吧。他们会自然醒，然后我们自学，所以他们其实都可以睡8个小时，8到9个小时。我觉得孩子真的要睡饱，如果是一直写功课到11点、12点才睡觉，然后早上6点、7点起来去上课，真的好可怜，好可怜，辛苦。睡眠要够。要有健康快乐的小孩，他们要有一个很好的作息，然后确定他们吃得很好，然后睡得很够。Yes， 然后最后就是运动，孩子也需要常常运动。很多小孩是关在教室里面，每一天至少8个小时。他们最活泼、最年轻，应该是去 explore the world 的时候，就关在一个教室里面。所以，如果孩子回家，还是周末的时候，最好要给他们机会去运动。那最近夏天天气很热，今年又是台风天，所以一直吹冷气，没有动一动会焦躁吗？焦躁。小孩好像傍晚的时候会跑出去外面打个排球，还是你会载我们去附近的国小跑步一下？对，要刻意的安排，还是夏天游泳也很好。还是小孩子睡觉以前，如果还是有很多 energy， 如果安全的话，如果床够大的话，可以在上面摔跤抓痒，让他们对，下午的时候拿个跳绳来跳一跳，喘一喘，不会中暑，然后又凉凉的运动一下。Yes，所以我们再补充一下，第一个点就是要有健康的父母彼此相爱，对，健康的婚姻，孩子会快乐跟健康。第二个是家规界限的部分，对，有规矩，然后赏罚分明。Yes， 然后做得很好，拥抱、爱、鼓励。对。第三个是信仰，要给孩子一个地图，让他们知道他们的位置在哪里，然后方向，人生的方向。对，这个很重要，这是生命的为什么。第四个就是与他们同行，当他们的生命教练，跟他们说话，跟他们学习，跟他们玩。Yes， 特别是他们小的时候，等到他们大了，他们就会很清楚，要怎么活，然后可以学习独立。然后第五个就是要吃好、睡好、运动够，这样子孩子会很健康、快乐。对，不要忽略你自己的护照、你的责任，孩子真的很需要你们，没有人能够代替你们。也许我们今天分享的5个题目，你们觉得还有其他的东西是很基础的、很重要的部分，可以帮助孩子有一个很健康的、很稳定的基础，你可以在下面留言的地方分享一下。还是有什么话题跟主题想要听我们分享，也欢迎你在下面留言。Yes， 搞不好我也有第2个浪漫下午茶。对，那今天第1个浪漫下午茶的影片到此为止。愿上帝大大的祝福您还有你的家人，祝你平安喜乐。我是 Steven， 我是季芳，谢谢你们的支持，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Third time's the charm. Okay. From there to here to here. Thank you, babe. 下班了。Yes. You didn't say. Oh. Thank you. Done.